Hello， 亲爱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呀！今天小编又来和大家准时见面了。我国的城市数量众多，有的面积大，有的经济发达，这些特点各异的城市构成了我们美丽的中国。现在是新媒体时代，老百姓获得信息的方式比以前便捷了，对城市的了解也更多了。就算没有亲身去过，也知道远在千里之外的其他城市是什么样子。所以人们在茶余饭后会讨论那些优良的城市。看一个城市是否优良，除了经济，还有生态环境和文化等方面，综合素质高才是最好的。今天小编为大家带来的是一个很干净的城市，这里的房价不高，来过的人还想来，堪称我国最宜居的城市之一。下面就来看一下吧。荣城市是山东省的一个县级市，虽然是县级市，但是面积很大，有1392平方公里，海岸线长500公里，人口约 66.7 万人，离韩国很近。荣城是大陆季风型气候，春夏秋冬变化明显，但是冬天严寒时间短，夏季也不会太炎热，全年的气温都比较温和。这里冬暖夏凉，居住感十分舒适，来过这里的人还想来，甚至想留下来定居。荣城在去年上半年的 GDP 为 628.2 亿元，人民生活比较富足，当地的房价不高，最近半年的平均房价为每平方米7850元。在这里就业和买房都不是难题，荣城的空气既清爽又干净，在2016年全年的优良率高达 95.6%， 达到了国家级标准。除了空气以外，这里的水质也很好，荣城的水源质量达标率一直保持100%。要知道水对于我们的生活很重要，这里干净的水源和优良的空气使这个城市成为当之无愧的宜居城市。来荣城旅游能置身于最干净的环境，还能吃到新鲜的海食品，享受完美食再去当地的景点看看。这里有石岛和苏山岛，还有陈山头，游览几天后你一定会爱上这里。你想来荣城定居吗？啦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要和小可爱们说拜拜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希望每一位来过的朋友评论转发以及关注哦。